讨厌洗衣服、晒衣服吗？根据统计，台湾人最讨厌做的家事，洗衣晒衣排名第4。就有网友指出，讨厌的理由是因为晒衣服对矮个子很不友善。不管你讨厌的原因是什么，根据财政部统计，自助洗衣店近年来的数量越来越多，过去6年间，全台增加1倍多。而自助洗衣店成长数量最多的，不是在外宿人口最密集的双北，而是在这边。到底谁会用自助洗衣？一年花在自助洗衣的费用，都可以买一台全新的直立式洗衣机，为什么还会有商机？开一家自助洗衣店，真的就可以躺着赚了吗？然后我们现在到店里面来的第一个动作，就是把店里贩卖机里面的这些备品把它补好。扫地补备品，把对币机的零钱补满，接下来就是快乐的收钱时间。他是这一家自助洗衣店的老板 Lucas， 目前在全台湾开了6间自助洗衣店。那我们这一行其实最大的卖点，基本上除了距离以外，就是干净整洁的程度了。自助洗衣店过去成长数量最多的就是在台中，一般可以想象自助洗衣店都会开在人口密集的都会区，但是 Lucas 开的地方却不太一样。如果竞争太激烈的地方，我一定是直接就避开。工业区附近的话，是因为外来人口住宿的，就是套房多的地方嘛。像我这几家店，大概都有将近1/3的业绩是外劳贡献。Lucas 表示，移工宿舍的洗衣机大多都是直立式的，不只要洗比较久，机器也不够多。休假时，他们宁愿用更快的方式完成这件家事。不止移工，附近的居民接受程度也很高。我喜欢烘这个衣服，可以杀菌一下。像我们住那种社区的，比如说没有阳台，没有什么也不好晒。越来越多人投入自助洗衣店，是看准了它的无人商机。业者会使用第三方或是设备商提供的 App， 远端启动其他机台或是退钱给顾客，并且还可以查看每家店的营收状况。时间比较多了。哦，就是过年了。哦，过年的时候。过年前了。哦，甚至就是有这样子，一天到7000、8000，平均平日的话，大概都是1、2千块、3千块，不一定的，看天气。我们这一行太看天气了。但是把自助洗衣店当成主业或副业，真的就可以躺着赚了吗？我们这一行目前为止遇到最大的困扰就是邻居检举香味跟噪音的问题。像我台北的店就常常被检举，所以像我为什么喜欢开乡下？像我们这是独立的一个铁皮屋就还好，不会影响到隔壁。除了会面临检举，或是时常接到客诉电话，因为开店的条件低 ，Lucas 就说他们的潜在对手就有3种人：客人、房东跟设备商。客人跟房东看到生意很好的话，就会直接 Google 洗衣机上的设备商店名谈加盟，而设备商则是因为共享客户的资料，可以得知一家店的营收状况好不好。他在台面上他的宣传叫做我们是大数据选点。那大数据怎么来的？就是从我们这些已经开的这些店家的数据来的。对已开的人来讲的话，那就是被他影响到了。Lucas 强调，一般的消费者对自助洗衣店的忠诚度不高，如果做不出差异化，很容易就被对接的另外一家取代。做出差异化有很多种方式，像是这一家位于台北市信义区的自助洗衣店，如果不仔细看的话，还真的以为只是一家完美咖啡厅。就刚好有空的话，我就会坐在这里等，我会等它全部跑完，而且有时候就坐在这边点一杯，然后看，就觉得很疗愈。他是这一家复合式洗衣店的老板之一 Vicky， 创业的起心动念是想要在做家事的同时，拥有自己放松的时刻。Vicky 提到，国外有结合酒吧的自助洗衣店，日本则有结合甜点店的自助洗衣店。今天自助洗衣店很多，没有错，但是怎么样让这家自助洗衣店可以让这个社区有一个归属的感觉呢？好像我来这里，我好像是一个仪式一样。比较特别的是，这一家自助洗衣店的洗剂是自己做的。Vicky 强调自己跟其他洗衣店不一样的地方，是想要做出自己的品牌价值。当然，无人商机是一种，就是都不用管它，然后可能自助会有客人来。可是我觉得咕噜咕噜比较想要做的是一种提供给客人价值的，所以他会愿意一直来。
除了提供价值之外，自助洗衣到底还有什么迷人之处？洗一次动辄150起跳，为什么还是有那么多消费者买单？我们是做小套房的，比较不方便洗衣服、晒衣服，然后一次洗脱烘，对我们这种比较方便。你平常家里没有洗衣机吗？有，那为什么会？因为天气不好，然后你的衣服晒不干会有味道，我就想说来这里很快。那我可能有东西放着，然后我去忙一下回来，东西就可以，就衣服就都好了这样子。我们一开始会以为是学生的比例会比较高一点，但是目前为止看到现在，其实家庭课会比较多一点。对，那觉得原因是可能是家庭比较繁忙，那大家会习惯我们这样的作业模式，就是把衣服放到这边，然后他们可以去做自己的事情，久而久之会觉得说这样的模式很方便。那你觉得一周花300块，那你会觉得这样很贵吗？不会吗？完全不会啊。对啊，因为我觉得花钱就是我在做那些家事的时间，其实就是比较浪费时间。早期人们在河边洗衣服，到19世纪末，洗衣机的发明解放了当时候的妇女。洗衣服这项古老的家事，随着时代的改变，人们看待它的方式也有所不同。最后想问大家，你们喜欢自助洗衣吗？为什么？欢迎留言跟我们分享。